姐姐呀，这个是我们山东的甜瓜，现在已经大量上市了，给姐姐切开一个看一看。现在给姐姐切开一个，像这种甜瓜呀，又甜又甜的，吃起来还比较脆。给姐姐打开一个，哇！像这样的甜瓜，我每天吃100多个呢。如果姐姐也想吃，下方小黄车直接购买就可以了。